23岁是一个愚蠢固执的年纪，你永远不知道明天和意外哪一个会先到。是时候学会做自己，别再为了别人累坏自己，以最适合自己的方式生存，这就是我的独立。今年我们独立办展，中国科技大学影视设计系第一届毕业展，5月14到15，起我大楼国际会议厅，等你来独立。